天天话题财经专栏由美国奥奇国际金融黄海地与您一起谈特约赞助播出。各位好，欢迎收看本期的天天话题之财经专栏。在今天节目当中呢，我们继续为您邀请到的是我们的老朋友特许理财规划师黄海地女士。黄女士您好。你好爱妮。黄女士啊，其实每次我们谈到这个资产规划，其实这个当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是不能忽视的，也就是我们经常谈到的这个年金哦。对，但是每一次提到这个年金，我知道可能很多我们这个观众朋友甚至投资人对年金事实上还是存在着很多这个误区的。是，那我想首先能不能请教您大概帮我们先分析一下到底这个年金是什么。好的，其实年金产品啊，它是人寿保险公司的两大产品之一。好，我们都知道这个人呢，如果是突然意外的死亡，或者是人这个就是没有预测，因为我们大家都希望活到这个90岁100岁，可是但是对长寿，但有的时候呢也有可能意外或者生病或者是多种原因哈，那可能是到40岁就过世了。所以呢，这个为了防止这个人过早的过世呢，才产生了这个行业，就是人寿保险这个行业。那把这个人过早过世的这个风险呢，从每一个家庭每一个个人转嫁或者说转到这个保险公司去。但是实际上呢人除了这个就是过早的过世这个风险以外，实际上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活得太久。尤其现在也不行对，现在这个问题呢更严重哈，就是以前啊，我刚才就是我们以前有说到过哈 ，Google 有一位专家预估呢，到2029年的时候呢，那人都应该长命百岁了哈。当然我们希望这样，但实际上这确实是一个趋势，因为随着医学的发达呢，人的寿命会越来越长。那我们现在就是担心的时候，我们人还活着，但是我们的钱已经用完了，是，那这也是一个风险。所以人寿保险公司呢，它两款产品刚好这两个产品呢都跟人的寿命有关，或者是说跟生命表有关系。人寿保险呢是怕活得太短，那年金呢是怕活得太久。也就是说只要你活着，保险公司这个年金产品的这个支付呢都会继续，你活多久付多久。所以年金产品实际上是这个非常好的一种这个退休工具，也就是说我们在安排好自己退休生活的时候，那年金产品呢是我们可以选择的。对，是。那谈到这个年金呢，我们可能很多这个朋友会问了，到底什么样的人比较适合买或者是可以买年金呢？好的，这个问题也是经常有朋友会问我。年金产品呢实际上它有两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是积累的阶段，也就是说我们好像这个零存整取一样，我们一开始的时候会拿个罐子好把它存起来，像小孩子一样的然后到需要的时候呢我们再开始从里面提领那这样一个过程，也就是说储蓄这个阶段实际上和其他的金融理财产品没有什么区别跟你把钱存到银行，或者是说你去这个做其他金融产品，买共同基金，甚至做股票的投资，甚至做房地产的投资，都比较类似。因为这一段时间你是希望这个产品要进行成长的。那年金的最大的特点是在第二个阶段，也就是这个把它我们叫做 annuitize， 也就是说把它年金化。那么这个时候呢才体现了年金它的特点。它的特点就是年金的最根本点是活多久领多久。当然后来产品有些改变比如说这个各家公司可能让你领10年或者20年，甚至不领了，用采取 withdraw， 也就是提领，不把它年金化都有可能。那什么样的人会去买呢？其实很多时候呢应该来说就是非常在意自己的这个退休生活，那他希望比较早期的来存这个年金。但是年金呢它最大的特点呢是延税的，也就是说你存到年金里面每年赚来的钱只要你不去提领它都是 tax deferral 的，暂时不用去缴税。对对对，这是美国政府国税局呢给我们美国人民一个非常大的福利，也就是说你只要不动年金，那年金是每年你不用去交税的。但是呢实际上因为国税局也不能够老收不到这个税，所以他要求呢70岁半的时候一定要从年金里面做一个
非常minimum 的 distribution， minimum requirement 的一个 distribution， 所以你要做一个最低额度的提领哈，我们等一下也会讲到这一块。其实最重要的就是年金59岁半以前你不能够去动用它，你动用它都有税或者罚款的问题。那还有一点呢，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去做年金呢？除了刚才在税务方面的这个优点以外呢，相对来讲，如果我们是做固定年金，它的这个利息呢会比银行稍微高一点点，那要求你存放的时间呢会比较长一些，也就是说它跟 CD 有很大的类似的地方，所以它风险性也比较小一点。那还有的人他可能希望说，哎，我希望比银行这个收入会好一些，但我又不希望太高的这个风险，所以也许你会去做一些其他的，比如说指数性年金。那这些年金呢都是适合就是对风险这个承受力比较低的这样一些朋友，而且呢他最主要的是希望有个长期的 long term 的这样一个储蓄过程，然后为退休的时候做好准备。是，刚才您大概提到了说好像这个年金当中也是有不同种类的哈。对，那么在这个很多这个投资者在购买不同种类的年金时候，有没有一些相对需要注意的地方，或者说您有一些什么样的好的建议可以和我们分享？是的是的，其实年金的种类有很多种分类，但是现在市场上呢我们首先把它分为比较大的三类哈。第一类呢就是这个固定的年金，固定的年金呢就是我刚才讲了跟这个银行存款很类似，那保险公司是给你固定利息的，你可以存3年、5年、10年哈都可以的。那么固定年金呢其实在积累这一段时间它和 CD 有非常类似的地方哈，很相像啊，就是一个积累的过程。当然在提领的时候，因为它涉及到是一个年金产品，你可以把它年金化，那是另外一回事。当然年金这个如果用固定年金的话，你体现不出来它的收益或者成长好的地方，那所以呢后来保险公司又有这个叫做可变动性的这个年金哈 variable annuity。 那么这些这个 annuity 呢跟我们的这个可变动的人寿保险以及基金呢有些类似的地方，那也就是参与到市场当中去，那客人呢也要承受这个市场波动的这样一个变化。当然我们有些现在的保险公司会加一些叫做 guarantee lifetime 这个 guarantee minimum lifetime income， 也就是说会加这样一些最低退休的收入的这个附加条款加到里面。但是呢实际上这个在保持这个本金的时候，可变动性的年金呢还是会有一些风险，尤其在2008年，很多人的这个可变动性的年金呢可能是跌了40%到60%左右。所以这个有些客人如果对风险承受度不是那么高的话，那么他们会偏向于另一种年金，那就是指数型年金。那指数型年金呢是在1995年的时候大家开始去这个研发这种保险公司开始研发这种产品。那这种产品的最大的好处是客人可以受益于整个指数的变化而带来的这个利息收入，也就是说保险公司付多少利息给客人是根据这个指数的变化来决定的，就至少我们有一个参照的一个指数，或者说参照的这样一个指标。那好处呢会比完全单纯的固定利息呢会高一些，而且大部分的保险公司会设一个保底，也就是指数呢会给一个零。那当然我们如果碰到2008年这种状况的时候呢，如果您用的是指数型年金，可能至少你的本金或者你以前赚了的钱你都没有这个全军覆没，所以指数型年金呢是这几年受到欢迎比较多的一种年金方式。当然还有其他的，比如一笔付进去的年金哈 ，single premium annuity， 或者是呢 deferral annuity， 就是对种类非常多，你每年都可以放这个就是根据你的需要来选择你的年金的种类。确实是非常感谢黄女士。那我们先休息下这段广告，广告过后呢，我们再来继续今天的天天话题，不要离开。天天话题财经专栏由美国奥奇国际金融黄海地与您一起谈特约赞助播出。
感谢回来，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继续为您邀请到的是我们的老朋友特许理财规划师黄海丁女士。黄女士，我们继续刚才的话题。对，其实刚才您谈到这个有关年金的领取哦，好像似乎这个里面是有这个相应的一个规定的，并不是说我们随时想要领都可以领的，是不是？是的，是的。因为我们刚才谈到年金呢，它是这个一个退休工具，所以呢，国税局给了我们一个非常大的福利，就是可以延税。只要我们不领呢，这个税就不会马上交啊。所以呢，这个保险公司在设计这个年金产品的时候呢，它在提领的时候就有很多的这个规范哈。那严格来讲，年金它是我刚才讲到是人活多久给多久，这是它的基本概念。也就是说，年金的基础就是人活多久要领多久。所以呢，年金的最大的一种提领方式就是 lifetime income。也就是终身俸，你活多久拿多久，它相当于什么呢？我们在年轻的时候做一个规划，存了这样一些钱，到老了的时候呢，我们有一个地方永远都有用之不竭的这样一个收入，源源不断的收入。就好像呢，在年轻的时候我们是有这个公司给我们发薪水，到老了的时候呢，我们由保险公司按照年金来发给我们一笔福利，所以这个福利呢是只要活着就会有的。但是实际上呢，现在有很多保险公司呢，觉得这个 lifetime income 啊这种方式，终身俸的方式呢，很多客人不愿意接受，因为这个年金的付多久呢，是根据生命表来决定的，也就是说活得越久哈，活得越久，那每一年或者每一个月拿到的钱呢就比较少。实际上国税局呢，每年都会公布一个年金的这个 ratio， 也就是说它有个 table 会出来的，这是根据每一年的新的生命表，也就是 mortality table 来决定哈。如果大家医学越来越发达，那活得越来越久，那这个年金呢按照这个生命率来计算的话，每一年拿到的钱就越来越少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很多保险公司就设计了比如说付十年啊，付十年或者付二十年，那如果我们一不小心呢比如说只拿了五年，第十年这个年金是十年拿完的，但是我们只活了五年，那第六年以后呢会给到你的受益人。如果你做的是这个二十年，那如果这个客人在第十五年的时候过世了，剩下五年呢，那还有继续给到这个受益人。那这个呢，就是对于 lifetime income， 就是终身俸，最大的好处是，那客人自己知道确定的我会拿到多少年。如果你做 lifetime income 呢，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客人不知道自己到底能够拿多少年。我存了很大一笔钱，我一开始拿钱的时候，一不小心这个人只拿了两年就过世了。记得，如果你是 annuitize 你的 contract， 也就是年金化你的 contract。只要你开始拿钱，只要你用的是 lifetime income， 你拿两年，这个钱就不再是你的了，这个钱就是保险公司的了。所以呢，要特别注意，就是你做年金的时候，特别提领的时候，是做的年金化还是不是？因为现在市面上有很多这个产品呢，并没有把这个产品年金化，它是让客人呢从这个年金产品当中进行withdraw。也就是说进行提领，他没有把这个产品呢年金化。那如果是提领的 withdraw 的话，那这个 contract 还在那里，还是客人的。那如果你把它年金化了，你一旦年金开始拿 payment， 那这个里面的钱就不是你的，因为你拿的是一个保险产品。所以我们在做提领的时候要特别注意。这还有呢，就是我们很多朋友呢可能存的时候是给自己做的退休金，但是呢到真的退休的时候，他有别的很多钱用不完，那这个钱呢他就希望一直在滚下去，而且反正是 tax deferral 的留给后代，这不行的，这个不可以，不行。因为国税局呢，刚才我提到了，在70岁半的时候要求你一定要做 minimum required 的这个 distribution， 就是你一定，就是你一定要从里面，就是 RMD 一定就是 required 的 minimum distribution， 你一定要拿一部分
钱这个税金线来，对对对对，否则国税局啊没有办法赚到这个税，所以在提领的时候我们要特别的注意。对，黄女士，其实谈到这个年金呢，很多这个观众朋友可能觉得说，是不是这个年金是唯一的一个退休规划的一个途径呢？其实不是，这个退休规划有很多工具来的啊，比如说像 IRA 呀、啊，或者是 401k 啊、401k， 或者是 pension 啊，或者甚至用这个人寿保险来作为这个退休规划工具的一个补充，都是可以的。那年金最大的好处就是说啊，它这个比较灵活一些啊，你在积累这一段时间。你可以不用管它，提领的时候呢，我们刚才讲了，你可以十年、二十年，你也可以呢用 lifetime income， 你也可以呢直接从里面 withdraw， 也就是说不让它这个年金化。就是总而言之，年金并不是唯一的工具，而且现在市面上呢有很多年金的产品，大家一定在购买的时候要特别注意，也就是我们今天讲到的这个主题，就是在购买年金产品的时候的一些误区。误区是什么呢？首先，买年金产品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它有一个 surrender period， 也就是提前解约的这样一个罚款期。那我们大部分的保险公司呢，都会在合约里面写的非常清楚，你的这个年金产品的这个 surrender charge period 是多长时间？比如说三年、五年、十年。那我看到的最长的时间有16到20年的。也就是说，你买了这个产品，你永远不能够提前解，不叫永远，就是说在这个规定的期限里面，你不能够随意解约。你解约的话，他会罚。我也看到罚的比例非常高的，甚至在第一年解约的话，罚到20%的，我都有看到。所以呢，这个购买年金的时候，大家一定要了解这个提前解约的罚款是非常高的。好多朋友告诉我，那没关系，我做这个 rollover。 那我们正好前几期做节目的时候有说到这个1035 exchange。好，也就是说我们在做年金的时候，我们刚才讲了可以这个 tax deferral。 那么可以 tax deferral 就证明说，如果我随意的把保单取消掉，我就会有税的问题。那我就 roll over 到另外一个同样的年金产品去，这个税我就不会马上交了。可是大家要特别注意，即便你是 roll over， 这个 surrender charge period still apply 在你的，对对，还是在你的 contract 里面。就你 roll over 这个提前解约的罚款还是存在的。再还有呢，现在市场上有一种就是让大家觉得是一种误导。误导在哪里呢？就是有两个概念没有完全清楚，一个叫做 premium bonus， 一个叫做 income bonus。 那 premium bonus 的意思就是说，我买这个20000块钱的年金，如果这个保险公司说给我 10% 的 bonus premium bonus， 那就直接加到我这个20000块钱，我的基数就变成了22000块钱。那再过一段时间我如果过了这个 surrender charge period， 那我要把整个保单的钱全部拿走的话，是可以把这个 bonus 拿走的啊。有些公司是这样规定的，所以你一定要看你的合约。那还有一种 bonus 呢，叫做 income bonus， 也就是说，保险公司有的时候除了给你这个让你的这个合约继续积累这个价值，或者说 accumulation value 的时候，同时呢，它还会给你一个假设的一个 value。 好，也就是说在计算你的 income 的时候一个 value， 比如说很多公司会说多少年以内给你 5% 的固定成长啊，或者说给你 7% 的固定成长，这个呢通常都会用来计算你的 lifetime guaranteed minimum income。 也就是说你在退休的时候，你要拿钱的时候，我们刚才讲到我们不 annuitize 这个 contract， 就是不年金化，但是呢我们会 withdraw， 也就提领一个固定的数额，每年都提领这样一个固定的数额拿出来。那但是这个钱不代表你在取消保单的时候你可以把这个钱拿走。你取消保单的时候，你永远记住你不能够拿走用来计算你的 income 的这个数字，或者说这个 value。 在年金产品里面，永远记得，特别是现在
很多 index annuity， 也就是说指数型的这个年金产品都有两个 value， 一个是你真正 account 的 true value， 还有一个是用来计算你的 income 的这个 value。 好， surrender 这个 policy 或者 surrender 这个 contract 的时候只能拿走一个，你不可能两个都拿走。所以呢，我们误区在哪里呢？误区就是当销售人员告诉你说有5% 的成长，保证成长，或者7% 的成长，我们很多客人就以为跟银行存款一样，利息是5%或者7%，我要走的时候我就把整个 value 全部带走了。实际上呢，这个 income 这个 value 不是让你带走的，而是用来计算你退休的时候你的 income 是多少。那而且还有一个很大的误区，就是保险公司会跟你说有7%或者是甚至8%的这个固定利率的保证，但是并不代表你在拿钱的时候你真的就会拿到很高的退休金。因为拿钱的时候还有一个 factor， 就是你的 ratio， 就是到65岁的时候你可以拿走你整个 value 的，比如说 4.5 或者是5.5%， 要看这个保险公司最后规定你能够拿走多少。是，好，所以呢这个 income rider 在最后 surrender 这个 policy 的时候往往是不能够拿走的，往往是不能够拿走。所以在购买年金的时候真的有很多很多要注意的地方。确实如此。今天非常感谢黄女士，同时也非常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天天话题财经专栏由美国奥奇国际金融黄海地与您一起谈特约赞助播出。您正在收看的是凤凰卫视。